牛雜湯點買㗎？我攞一個牛雜湯，攞一個蘿蔔牛雜，一共幾錢啊？46，打返唔俾你。好香啊！那個牛頭，這是牛肚，好好吃，還有那個胡椒的味道。來一口湯，這是牛腸，那個係牛腸。來個蘿蔔，是酸蘿蔔。這塊是牛肺嗎？這是那個係蘿蔔牛雜，好食。牛腸、牛肺、牛肚，好食。